大家好，我是小唐，也很多人叫我 Sandy。我要分享我在内观的个人感受，所以纯属个人经验，每个人得到的内观体验完全都不一样。我也只是想说出来，说不定有参加过的人会有共鸣，可以一起讨论，或是还没有参加的人真的想知道的话，可以有一点点想象。我会分成出发前的担忧，还有课程进行间我的状态，还有课程结束当时的感受，以及课后60天稳定练习的感想。那就开始吧。出发前的担忧主要有2个，第一个就是我会担心我自己在内观过程中如果崩溃怎么办？想必蛮多人也会有这个担心，所以在对于要不要去参加内观，也许会有点犹豫。我出发前也是有恐惧说，如果我在里面爆掉的话会怎么办？但又想着我去就是想要去面对我的痛苦，爆掉就爆掉，反正我就花这么长的时间去好好跟他相处，所以我就抱着这个担忧出发。第二个就是我也会想，我在内观会不会想通什么人生大道理？这就是很多人也会在结束后问我的问题。诶，你有没有得到什么？你有什么重大的改变？但上面这2件事情都没有发生。我既没有在内观过程中真的崩溃，我也没有在内观过程中想通什么人生大道理，或是开窍。所以我觉得很有趣的是，真的不用想太多，你就是有办法照顾好你自己，你有这样子基本的信心，你去所有的东西你可能都无法预期。那我觉得都是非常棒的礼物，很有趣。这是出发前的状态。课程进行间的心得，如果你还没参加过，你不想要知道太多课程的内容，我也建议你可以跳过这一段，以免可能爆雷。课程进行间呢，总共10天嘛，那每天都会有10个小时总共的静坐时间，有3个小时是必须参加，剩下的7个小时左右，你其实是可以选择待在房间的。我其实就每1个小时都有到大厅去静坐，所以这是我100个小时静坐下来的感想。第1天到第3天，前3天我的感受像是，我觉得人脑真的是非常的疯狂。为什么？因为你就只是坐在那边，然后你可能就是在观察你的呼吸，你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专注的观察呼吸，但是你的脑袋就会闪过很多过去的记忆、未来的担忧，然后跳跃式毫无逻辑的各种想法跟画面，你就会一直分心，一直分心，你会发现并且回来你要做的事情。这个过程在前3天就是先从很疯狂的跳跃，到有办法10分钟、5分钟、3分钟，马上的把专注拉回你要做的事情。对我来说，前3天蛮像是练习专注，还有去发现说人脑真的非常疯狂。他有举一个例子说，其实疯子就是把脑袋里的所有想法都当真，你对每个想法都当真，你就会对他有反应，那你就会让自己变得很痛苦，因为就会有很多很多反应。这是我前面3天很具体感受到的。在第4、5、6天，我发现我在有办法静下来之后，我可以在分心脑袋的想法出现的时候看见，停下来，并且不对它反应，放下，再继续专注在自己身上，就一直这样子练习，也发现说其实我对于脑袋很多的回忆跟想法都是有习性反应的。例如，假设我很喜欢某一个人，我喜欢跟他相处，我可能就会
对于无法跟他相处会有一些执着，这个就是他们说的贪爱。另外一方面，我不喜欢某些人讲的某些话，我只要一看到这些人，我就会觉得不舒服，这个就是嗔恨。所以贪爱跟嗔恨其实都是你加诸在中立事件上面的反应跟执着。所以不管是爱还是恨，它其实都会让你执着之后就会衍生痛苦。所以我在4、5、6天的感觉是慢慢的去放下、停下这个执着的反应，并且让这些想法跟回忆就这样跑出来、跑出来、消失、跑出来、消融，然后越来越干净、越来越轻盈的感觉。所以前半段的时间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很大量的看到一坨垃圾乱七八糟纠缠在一起，慢慢的有办法去疏开、清理，让它消失的一个过程。也有人问我说，那有哪一天你有非常深刻的感受吗？对我来说，其实反而是身体方面，我觉得有一个很特别的时刻，就是因为我之前有密集练习过瑜伽，是有上过瑜伽师资200小时的培训，然后我本身也是自由潜水教练，所以我对于身体的体感还有呼吸的感受是有根基的。在这1、2年我状态不好的时候，其实我没有发现我的身体已经变得非常歪斜，以及我的呼吸变得非常不完整，这都是我在这个内观过程中一天一天去重新想起来的，我觉得蛮有趣的。最特别的时刻大约是在第6天，前面5天我其实是循序渐进的感觉到我在静坐过程中有办法找回身体中立的位置，就像是我的尾骨啊、耻骨啊、骨盆的空间、腹腔的空间，然后胸口又本来已经在状况不好的时候，我长期胸闷非常不舒服。那我也发现说，我找到肋骨该在的位置，以及我找到我肩膀胸腔扩展开来的位置，这都是循序渐进的。最有趣的是大约第6天，我的左肩，我这边其实是有一个烫伤疤痕的，在第6天我感觉到我突然一转，因为瑜伽有练过一个姿势是要把腋下这个地方往上提，肩胛外展外旋开，所以我自然而然的做出了这个动作。一做出来之后，我就觉得哇，好痛！我的左肩跟胸口还有腋下肋骨这一块非常的痛，然后痛就开始变麻。但是因为在冥想静坐过程中，我们练习的就是不要起反应，就算你痛、你痒、你不舒服，你都试着跟它共处，然后不要再放大这件事情。所以我就想说，好，我就感受它。过了5分钟变麻的时候，我就想说，哇，它这又痛又麻，我会不会把自己做到脱臼？但没关系，我就继续感受。大概10分钟的时候，突然就觉得哇，瞬间变得非常轻盈。那个轻盈是我好像感觉不到我的这块地方不见了。然后我想说，这是什么感觉？在第6天之后那几天，我都感觉得到这个地方，它突然就回到了它应该在的位置，就没有再这么痛过了。它后面还是有慢慢的在有一些紧绷，有一些小小的粘着的感觉，但是它比第6天前的那个状况突然间就好很多了。其实在课程解释也有说过，有些人会在静坐过程中感觉到身体消失了。我在想，我这一踏的感觉可能就是一小部分的身体消失的感觉。他也有说，这不是内观的一个终极目的，这不是我们要追求的，它其实就只是去可能清理了你一个堆积在这边很久很大的痛苦，
或者是一些情绪回忆，你清了第一次，它还是会累积，还是需要继续清理。那它就只是我体会到的一个跟身体消失有关的一个小小经验，里面也会提到说不要去追求这件事情，舒服不舒服这件事情，它其实是要中性去面对的，所以也不会去追求极致的舒服，就有点走火入魔的倾向。这就是一个小故事分享。总结，我在10天的过程内，我其实心理上面去发现，我有办法把脑袋原本很杂乱的状态清理到，我有办法去很及时瞬间的看到自己的想法跟情绪。我觉得是一个对齐，跟自己对齐，本来可能你分散出去了，回到跟自己对齐的一个状态，调频到一个中立的位置。加上身体上面，我是感觉到我身体去重新想起来，原来身体排列在正确的位置是这么舒服的，以及这么有力量的。还有我重新忆起我在瑜伽得到的这些身体智慧，以及我在自由潜水里面曾经很完整舒适的呼吸空间，这是我自己的个人体验，我觉得很有趣，与你分享，重新忆起自己身体对的状态的感觉是非常棒的，我非常喜欢。10天结束后的感受，第11天，很有趣的是，下午一个时间后，大家就可以开始讲话了。所以原本你想象的那些坐在你周围的那些人，他们突然就会讲话了，我觉得很有趣。然后但是对我来说，我突然走进了那个交易厅，然后全部人都在讲话，好多好多好多声音，我瞬间的感觉是压力超大。然后我才发现说，哇，原来我对于人际相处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有压力的。那个压力是大到我跟几个人稍微讲话之后，我就跑到外面，跑到森林里面，坐在树下面冷静。我觉得哇，肩膀超酸，脖子也超酸。原来我这么在意别人怎么看我，或是我这么在意有没有被喜欢。所以这算是第11天的一个小冲击，但有意识到这件事情之后，我就把这样子的情绪也在当下去放下，想说我不需要去证明自己的价值，透过别人喜不喜欢我，就这个课题瞬间被提起来又被放下。所以接下来我跟别人相处也变得很自然，我可以跟老奶奶就是也是救生学员聊了很多天，交换了方式，但是我不用逼迫自己去加入像是某一群凤凰聊天的年轻女生，我就是以自己舒适为主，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社交观察，关于自己更多的认识。10天之后，我出了中心，其实就是修炼正式开始。那10天对我来说，就像是一个入门营，去学习这项技巧，并且把它记起来。当我回到生活之后，我就要开始去练习这个技巧。我因为那时候还在旅游，那出中心之后，我还有大概10天的旅程，有独旅也有找朋友这样。但我有发现说，出中心后的旅行，我的眼睛，还有我的脑袋、我的心、我的身体都变得更干净、更轻盈。那是什么感觉？就是以前的我对于像是旅行，我也会很急躁，或是很有压力，觉得说我都花这么多钱出来了，我应该要看很多东西，我应该做到每一个我想要去的行程的这样子的压力。但是出来之后，我发现我会看得到这个急躁感，不会逼迫自己要去做到这件事情。有这样子的改观之后，我的旅程也变得很有趣，因为我一天可能就是安排前一天晚上稍微写一下行程，安排我至少要做到某一件事情，然后那一天剩下的发生都其实是随机的。那我就去了一些我没有想过我会去的地方，没有走过的巷子。那这所有的东西对我来说都是很好奇，
很有趣的发现。有一个小插曲，我觉得也很好笑，就是出中心的第二天，因为要准备离开塔斯马尼亚，我想说，哇，我这辈子不知道还不会再来这了。那有个地方，我是不是可以插在2个行程中间？我又急了，我又想说，我要去把自己塞到最满，把时间用到最多，效率最好。然后所以我就硬塞了一个行程，然后我就骑着那个电动滑板车。我已经骑好几天了，我就骑着它想说我要冲去某个地方看一下，再回来接下一个行程。就我在那个冲刺的过程中，时速30，很急的状态下，我就没有看到地板凸起来，然后我就直接飞出去。然后下一个画面就是趴在地上，想说，我跌倒了，然后我的就是这边有一个伤口，我就受伤，手掌也受伤，就开始流血这样。但当下我完全没有任何负面的心情，我只觉得非常好笑。然后我在那一关学到的就是不要逼自己，不要急，那保持平稳，接受一切的发生。这件事情好像就是又再一次的教育了我不要急。对，所以我用着很好笑的心情，顺便感谢自己没有喷在马路上面，没有被车撞，然后去好好的照顾自己的伤口，再去最后一个行程，然后好的完成塔斯马尼亚之旅，心情愉快。但这个小插曲，我觉得就是老天跟我再次提醒，温和提醒，最小的受伤程度，我的课题不要急，平稳，不要逼自己。这都是当下出来之后蛮有感的体验。补充一下，内观后，我觉得自己在面对生活的改变，整体上来说是我的觉知变得蛮敏锐的，就是我可以马上感觉到自己某个想法带起了某个情绪，就是这个反应。并且在我真的让这个情绪扩大之前停住，看见说我又在习性反应了，能做的事情是什么？就是回到呼吸，在内观一直练习的就是回到呼吸，回到自己。透过回到呼吸，回到自己，其实就会想起来内观的技能就是保持平等心。所以今天不管什么状况，我用平等的心情去面对，我就可以不让自己处在痛苦之中，不要执着，去知道说生活的高低起伏都是常态。里面有说宇宙法则 （Universal Law），其实就是所有事情都是在改变的。这一秒跟下一秒，你的细胞、你的全部整个世界树上的叶子都长得不一样。那你是没有办法控制的，好好的在当下，然后去享受，去保持平稳，去在情绪中冲浪，去享受它，并且在快乐的时候好好享受，不执着；痛苦的时候不要放大，去观察里面的礼物、课题这些，我原本都有在练习的，但在经过内观之后，我变得更快。并且更敏锐、更干净，可以把课题分开去看，不会脑袋一坨一坨这样子。就我感觉又更了解自己，以及我开始有安全感的是，我知道怎么回到自己，我知道怎么运用静坐冥想去让自己平稳下来。这个技能我觉得是非常基本的自我照顾技能，这是我的收获。